大家好，我是 Jason， 这里是 High Weapon。今天我们要带你走进乌克兰战场，看看那些正在以意想不到的方式影响战局的重型武器。乌克兰战场仍处于持续的高强度交火中，远程火炮在前线咆哮，装甲部队寻找突破口，防空系统时刻待命，盯住来自空中的任何威胁。而我们的关注不是谁在进攻，谁在防守，更不是政治立场，而是这些重型武器背后的技术逻辑与战术配合，他们是如何协同，如何在复杂的战场环境中发挥最大威力的。本期视频我们将从3个板块拆解。第一，火炮系统，他们如何在数十公里外精准打击并迅速撤离阵地。第二，主战坦克，钢铁洪流在无人机与导弹充斥的战场上如何求生。第三，防空体系，从爱国者到 Panzer 铠甲防空系统，他们如何织就多层防御网。最后我们会分析这些武器在协同作战中的实际表现，以及他们如何影响战场的走向。所以不管你是军事迷，还是只想知道新闻背后的真相，这期视频都会带你用一种更冷静、更系统的方式看清乌克兰战场上的钢铁三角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第一时间接收我们的最新视频。如果你已经开通了 Hype 功能，也欢迎为我们投上一票，你的支持是我们持续创作的最大动力。在现代战争中，火炮仍然是重型武器的主力军。在乌克兰战场，它不仅是制造伤害的工具，更是掌控节奏的关键。谁能更快、更准、更持久地开火，往往就能在局部战场上占据主动。乌克兰方面目前的火炮力量由多国援助系统组成，其中美制 M777 牵引式榴弹炮是最常见的民型型号。它的优势在于轻量化和精准射击能力，配合 M982 神箭制导炮弹，最大射程可达40公里以上，命中精度足以摧毁单一车辆或固定工事。另一支重要的力量是波兰提供的 Krab 自走炮，这是一种155毫米口径的履带式火炮，具备较高机动性，可以在开火后3分钟内完成撤离，避免被反炮兵火力追击。俄罗斯方面在火炮部署上更强调数量和火力密度。2S19 姆斯塔 S 是他们的主力自走炮，口径为152毫米，射程约25公里，使用改进炮弹时可超过30公里。这种火炮的特点是持续射击能力强，能够在短时间内形成高密度火力覆盖。此外，俄军还大量使用 BM30 龙卷风多管火箭炮系统，它可以在几十秒内发射12枚300毫米火箭弹，对区域目标形成压倒性打击。无论哪一方，反炮兵雷达都是炮战的灵魂装备，美制 ANTPQ36、ANTPQ50 以及俄制动物园 EM 雷达都能在数秒内锁定来袭炮弹的轨迹，并反算敌方炮位。一旦坐标传回，火炮部队会立刻实施还击，这使得炮兵不得不采用打完就跑的战术，开火2到3轮立即转移阵地，否则就会在数分钟内遭到对方炮击。与冷战时期不同，如今的炮战几乎离不开无人机，小型4旋翼无人机和固定翼侦察机会在前线持续飞行，为后方炮兵提供实时画面。通过视频链路，炮手可以在射击后几秒内得到落点反馈，并在下一轮调整射击参数，大大提高命中效率。在一些战地中，无人机甚至直接充当临时火控员，在敌方装甲部队出现时，将坐标实时传输给火炮，几分钟内就能形成拦截火力网。乌战的一个独特现象是，战场上的火炮型号来源极其多样。乌军的炮兵部队往往同时使用美制、波兰制、苏式老型号以及国产改进型，这种混合编制在后勤和训练上是挑战，但也让其在火力运用上更加灵活。俄军虽然体系更统一，但也在不断将老旧的第20榴弹炮与现代化自走炮混合部署，填补战线的火力空缺。今年年初，在顿巴斯方向的一次战争中，乌军利用 M777 牵引炮对俄军补给线进行远程打击，并用 Krab 自走炮实施火力压制。俄军迅速调来 2S19 姆斯塔 S 进行还击，并动用龙卷风多管火箭炮封锁道路。整个过程持续不到半小时，双方炮兵至少发射了数百发炮弹，最终迫使双方都不得不暂时后撤调整。火炮系统的较量在乌克兰战场上是一场没有硝烟的时间竞赛，比的不是谁能开第一枪，而是谁能在第一轮交火后迅速压制对手，并且活着撤回去。在乌克兰战场上，
主战坦克依旧是地面作战的核心象征，它们的存在不只是为了冲锋陷阵，还承载着对敌方防线形成持续压力的任务。然而，在无人机侦察、反坦克导弹和远程火炮同时活跃的战场环境中，坦克的生存方式和作战逻辑已经与冷战时期有了显著不同。乌克兰方面最具代表性的外援坦克是德国的豹 2A6 和美国的 M1A1 艾布拉姆斯。德国的豹 2A6 以高精度火控系统和长身管120毫米滑膛炮著称，具备在2公里以上精准击毁目标的能力。它的复合装甲在正面可以抵御绝大多数苏式125毫米炮弹的直接命中。美国的 M1A1 艾布拉姆斯则以强大的动力系统和良好的越野能力闻名，即使在乌冬泥泞的春季战场也能保持较高的机动性。不过，这2种坦克在乌克兰的数量有限，更多的是作为拳头部队的使用，出现在关键战役、重点突破口，而不是全战线大规模铺开。俄罗斯方面 ，TM90 突破3是他们在乌战中投入的最先进主战坦克。这种坦克装备了 Relect 反应装甲以及阿富汗尼特主动防御系统，能够对来袭导弹进行拦截或干扰。它的火炮是升级版的 2A46M5 125毫米滑膛炮，搭配改进型 APF-SDS 穿甲弹时，可以威胁到西方最先进的坦克。除此之外，俄军依然大量使用 T72B3 这种老型号，经过升级后，在火控、通信和装甲防护上有一定提升，但面对现代化反坦克武器仍有劣势。无论是哪一方，坦克如今面对的最大威胁往往不是另一辆坦克，而是空中的无人机和反坦克导弹。像美制标枪、英制恩烙反坦克导弹、俄制短号等武器都采用顶部攻击模式，直接命中坦克最薄弱的顶部装甲，再加上低成本的自杀式无人机如俄方的柳叶刀，即便是装甲厚重的主战坦克，一旦被锁定也很难全身而退。这迫使坦克必须与伴随防空、电子战车辆、步兵紧密协同，单独突击几乎等于自杀。在实战中，坦克往往不会单独发起攻击，而是作为综合战斗群的一部分行动。一个典型的突击流程是：火炮先对敌方阵地实施压制射击，破坏反坦克阵地；无人机在空中侦察，确认推进路线安全；坦克与步兵战车呈纵队推进，保持相互掩护；防空车如 Gepard 自行高射炮或 Panzer 在后方戒备，防止敌方无人机或直升机干扰。这种多兵种联合模式虽然部署时间更长，但更能显著提升坦克的生存率。在哈尔科夫方向的一次反击中，乌军使用了4辆豹 2A6 与步兵战车、无人机协同推进，在突破第一道防线时，一架侦察无人机发现敌方反坦克导弹阵地，信息回传后由火炮迅速压制，这才确保装甲部队得以继续推进。而在顿涅茨克某地，俄军的 T90M 部队则配合空军在推进前铺设简易桥梁，通过地形绕开已知的反坦克火力区，实现了对乌军防线的侧翼包抄。坦克的优势在于，它不仅能提供机动火力，还能在心理上对敌方步兵形成压迫感。在炮火和防空掩护下，坦克推进的画面常常意味着防线即将被突破。然而，现代战场的坦克早已不是无敌的钢铁堡垒，而是一颗必须被严密保护的移动棋子。它的价值取决于整个体系的配合，而不是单独的性能参数。在乌克兰战场上，防空体系的角色已经从支援力量升级为核心防御力量。原因很简单，无论是导弹、战机还是无人机，只要能突破防空网，就可能在数分钟内摧毁一个阵地。因此，谁能建立更密集、更灵活的防空网络，谁就能在空域安全上占据主动。乌克兰的防空系统仍以多国援助的装备为核心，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美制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。这种系统的最大拦截高度可达24公里，射程超过160公里，专门用来对付高空高速的弹道导弹。在过去1年中，乌军的爱国者系统多次成功拦截俄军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，这在全球防空史上都算罕见。在低空防御上，乌军部署了挪威生产的 NASAM 防空系统，它使用改进型 AIM-120空导弹，射程在20到40公里之间，非常适合拦截巡航导弹和大型无人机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德国提供的 IRIS-T SLM 防空系统、法国的 Crotale 防空导弹系统，以及苏式的 S300。这些不同型号被混合编入各个防区，形成多来源、多层次的防空布局。
俄罗斯的防空力量则更强调系统的层级性和覆盖面。在中远程拦截上 ，S-300和 S-400是主力，前者射程在150公里左右，后者在某些导弹型号下可达400公里。这些系统通常部署在重要目标附近，构成第一道高空屏障。在中短程防御上，Buk M3防空系统可以在70公里内拦截巡航导弹、战术弹道导弹和航空器，而近程防御主要依赖 Pantsir S1系统，它将30毫米机炮与短程导弹结合，可以在4到20公里范围内快速打击低空目标，包括自杀式无人机。除了大型固定部署的系统，低空防御在前线的作用同样重要。便携式防空导弹帕曼兹，例如美制毒刺、俄制针，在士兵肩上就能发射，射程约4到6公里，专门用来防御低空飞行的直升机、攻击机以及侦察无人机。在俄战前线，很多步兵班都配备了便携式防空导弹，这让低空飞行的威胁变得更加可控。乌战中最大的变化之一是无人机数量的激增，这直接冲击了传统防空体系。大型防空导弹对付几十万美元甚至上百万美元的巡航导弹是合算的，但是去打几百美元的4旋翼无人机就完全不经济。于是双方都开始部署廉价的无人机拦截手段，包括专用干扰枪、反无人机雷达，以及直接派出小型无人机进行空中撞击。在一些案例中， Pantsir S1 或解帕的自行高炮会与干扰系统配合，先切断无人机的视频线路，再用机炮进行击毁。一个成熟的防空体系通常有3层，第一层远程拦截，在敌方导弹或飞机接近几十公里进行拦截，比如爱国者 S-400。第二层中层防御，对付突破第一层的目标，如 NASAM、Buk M3。第三层近程防护，最后一道屏障，使用机炮、短程导弹或干扰手段保护重要阵地，比如 Pantsir 及 PAB。在实战中，这3层会根据威胁方向灵活调整，比如在无人机威胁特别大的方向加强近程防御，在导弹威胁高的区域增加远程防御密度。在基辅的一次防空作战中，乌军使用爱国者系统拦截来袭导弹，同时 NASAM 和 Iris SLM 分担了巡航导弹和无人机的拦截任务。而在俄控地区， Pantsir S1 曾被拍到在城市上空连续击落多架小型无人机，并在1分钟内转向应对另一方向的威胁。这种快速反应是现代防空系统的必备素质。防空力量不仅保护地面部队免受空中威胁，还直接影响对方的作战计划。一旦防空密度足够高，敌方的空袭和无人机侦察就会受限，地面部队的行动空间就会扩大，而防空漏洞一旦被发现，往往就会成为敌方重点打击的突破口。这就是为什么在乌战中，防空系统常常被双方视为必须优先保护的命脉装备。现代化战场已经很少有单一兵种能够独立完成任务。在乌克兰战场上，火炮、主战坦克、防空系统以及无人机和电子战力量几乎都是打包行动。这种多兵种协同作战的目的很明确，最大化发挥各自的优势，同时弥补单一兵种的弱点。在战术层面，火炮的作用是远距离削弱敌方阵地和压制火力，坦克和装甲部队负责推进、占领和控制地面，防空系统则确保推进部队不被空中力量干扰。无人机在这个体系中承担了眼睛和指挥员助手的角色，为火炮提供射击修正，为装甲部队侦察前进路线，为防空系统标记空中威胁。一个成熟的协同进攻大致分为4个阶段。第一阶段，火力准备，由火炮部队对敌方阵地、指挥所、补给线进行持续打击，时间从几分钟到半小时不等，目标是削弱对方的防御能力。第二阶段，侦察与目标确认，无人机进入目标区域上空，实时回传画面，确认敌方防御火力是否被压制。第三阶段，装甲推进，坦克与步兵战车在火炮掩护下向前推进，利用地形和烟幕减少暴露时间。第四环节，空中伴随，中短程防空系统与装甲部队保持一定距离机动，随时拦截低空威胁，确保推进部队安全。这个流程看似简单，但在实战中需要精确的时间配合和通讯协调，一旦某一个环节延误或者信息错误，整个进攻就可能失败。乌战中的协同作战并非一成不变，而是会根据战场环境进行调整。例如在城市中作战，火炮的作用更多是定点压制，而不是大范围覆盖，以免误伤友军或平民。装甲部队会分成小分队沿街推进，并配备大量反无人机设备。
防空力量会重点布置在关键交叉口和高层建筑物附近，在开阔地形中，则会更强调远程火炮和大纵深的装甲突击，同时让防空系统覆盖更广的区域，形成移动的防护伞。在顿巴斯方向的一次战斗中，乌军利用美制 M777 榴弹炮先行压制俄军防线，同时派出多架小型无人机对俄军阵地进行实时侦察。在确认防御火力被削弱后，乌军的豹 2A6 坦克和步兵战车沿2条路线前进，在推进过程中，由 NASAM 防空系统提供掩护，防止俄军无人机和直升机介入。整个行动持续不到2小时，乌军成功占领了目标高地，并在俄军反击前完成防御部署。在另一场由俄军发起的攻势中， T90M 坦克群在炮兵和 BM30龙卷风多管火箭炮的支持下快速突进，同时 Pantsir S1 和 Buk M3 防空系统在侧翼提供掩护，确保推进路线免受巡航导弹和无人机威胁。虽然乌军在防线中部署了便携防空导弹，但俄军的多层防护使得无人机难以靠近，最终他们成功在当天傍晚前推进到目标区域。这种作战方式的最大优势就是能形成1+1+1大于3的效果，火炮压制、装甲推进、防空保护相互作用下大幅提高整体作战力。但它的挑战也很明显。挑战1，通讯与协调难度高，需要稳定的数据链和指挥系统。挑战2，后勤压力大，不同兵种的补给需求完全不同。挑战3，时间窗口有限，尤其是在炮火掩护下推进的阶段，一旦延误就会失去压制效果。随着无人机和电子战技术的发展，多兵种协同作战会进一步数字化和自动化，未来可能出现由 AI 辅助的实时战场管理系统，根据前线回传的数据自动分配火炮任务，调整防空部署，并为装甲部队规划最安全的推进路线。乌战已经在一定程度上展示了这种趋势，一些部队已经在使用平板电脑直接接收无人机画面，并在地图上标记实时目标，这种信息共享极大提高了协同效率。乌克兰战场上的火炮、主战坦克和防空系统不仅是战术层面的工具，更是决定战略走向的关键变量。它们的部署方式、使用频率和协同效率，直接影响着战场态势和变化速度与冲突的持久性。首先，这是一场典型的高消耗战争，火炮每天消耗的弹药量以千发计，即便是产能较高的国家，也难以长期维持这样的供应速度。主战坦克虽然数量有限，但每次出动都伴随着燃料、弹药、维修零件的大量消耗，防空系统更是如此。一次高强度空袭可能让一个阵地在几分钟内发射10几枚昂贵的防空导弹。这些消耗不仅考验前线的补给能力，也考验后方的生产能力。一旦补给受阻，火力优势很可能在短时间内逆转。其次，现代重型武器的运用使得战场节奏显著加快，在火炮、无人机和实时数据链的配合下，发现目标到实施打击的时间可以缩短到几分钟甚至几十秒。这意味着指挥员必须做出更快的决策，部队必须具备快速反应能力，否则很容易在第一轮火力交锋中失去主动权。同样的速度要求也适用于防空作战，敌方的导弹和无人机可能在1分钟内进入攻击范围，这就要求防空雷达、指挥系统和发射单元之间的反应链条几乎没有延迟。随着冲突的深入，火炮和防空系统的部署位置正在前移，这可以缩短反应时间，但也增加了被敌方打击的风险。因此，越来越多的部队采用分散部署、集中火力的战术，在多个位置部署小规模火力单元，暂时通过数据链统一指挥，实现大规模火力覆盖。这种战术不仅适用于火炮，也适用于防空系统，可以有效提高整体生存率。乌战已经证明，单一兵种的作战方式在高威胁环境下很难生存。火炮需要防空掩护才能持续射击，坦克需要火炮压制和无人机侦察才能推进，防空系统则需要装甲和步兵保护，免受地面威胁。这种相互依存的关系决定了未来地面战场会更加依赖体系作战，无论哪一方缺失某一个环节，都可能在短时间内遭受重大损失。从趋势看，乌克兰战场可能会加速几种变化。变化1，无人化程度提高，更多的火炮、坦克和防空任务会由无人平台执行，减少人员暴露风险。变化2，精确制导普及，
即便是常规炮弹，也会逐步配备精确制导套件，以降低弹药浪费。变化3，信息化作战加深，前线与后方的信息实时共享将更加紧密。AI 辅助决策有可能在短期内投入实战，这些变化并非科幻，而是在乌战中已经出现苗头的现实趋势。火炮、主战坦克、防空系统就像3根支柱，支撑起地面作战的整体框架。它们相互配合时，能够形成远程压制、地面推进和空中防护的完整体系。一旦失衡，整个战场态势都会发生变化。在未来的战场上，你认为哪一种重型武器的影响力会更大？是决定节奏的火炮，是突破防线的坦克，还是守住阵地的防空系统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如果你喜欢本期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第一时间接收我们的最新视频。如果你已经开通了 Hype 功能，也欢迎为我们投上一票。你的支持是我们持续创作的最大动力。我是 Jason， 这里是 Hype Weapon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